你养着歪了还跟那咚咚咚咚。我上了。哎，你脱掉吧，是因为跟猴睡在一起啊，你脱掉吧行吗？要给拿着它。哎呀，爸爸。妈不让我穿这衣服，妈妈不喜欢孙悟空。谁说不喜欢孙悟空的？我说了吗？你穿这么厚，搁这蹦跶蹦跶，等一下出一身汗，脱掉又感冒。看，你妈妈说了，是担心你感冒生病，知道吧？等一下再换点啊。行，你等一下，先别换，我把空调打开。别对着它吹哈，容易感冒。哎，放心，这个是海信新风空调小氧吧 X7 Pro， 看这个超大的挡风板，因为面积大，挡风效果才好，吹出来的风也是柔柔的，这样就能360度调整风的角度。你好嗨嘞！你说，我要对着我吹。你避开你吹风，而且还有新风功能，不开窗也能让外面的新鲜空气进来，这样房间就不会闷。还有抗病毒滤网和负离子除菌，过滤空气里面的病毒啊，消灭病毒，这样孩子也不容易生病。有需要再叫我哦。从来别睡，不要睡我中间，哎呦，不要挨着我睡，起开。妈妈生气了，你看见没有？你那么漂亮，身体会变丑的。越来越丑。对，我明天我会好好吃饭，好好上学的我。还会吃太呀。对，等我。对呀，等我长大了以后，我给你买大金链子，是吧？啊？你干嘛？爸爸说给你买大金项链子。我什么时候说的？